导演，导演，走！走走走走走。糟了，是山火！是什么？导演，这個、附近发生了山火，赶紧走！不一定是着火了吧？现在四周温度这么高，到处都是烟，等能看见火就走不掉了。赶紧走，赶紧收东西，把东西都收了，快点！宗哥，你和西固去开车，我一会儿来找你们。 不要东西了，赶紧跑，快走！各部门注意，各部,注意各部门注意，今天不拍了，不拍了啊！收工、嗯，收工了。站、啊啊、住，上车。 我是陆山消防中队林路霄。什么情况？南初姐，是林教官，林教官。收到回答，收到回答。林路霄，我是南初，收到，请回答。南初，你们在哪儿？我们遇到了山火，我们现在在车上，正在往路山外撤离。好，我们现在沿着出警区的路一直开，千万不要停车。好，但现在火势在蔓延，我们。 南初，南初，出什么事了？南初，南初，出什么事了？南出南出能听到吗？南初，最后请回答。南出南出能听到吗？收到。有没有人受伤？车还能开吗？没事。 峰哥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西谷，怎么、嗯、我的腿好像动不了了，好疼。西谷、啊，师我们的车开不了了，我,我们现在只能步行。告诉我你们现在的具体位置。我们在<心>我们在服务区的公路上，南初，你听我说。 现在风在往北面吹，你们不能走公路，山下走点，慢点，山下小路，往西边走一段，会发现我们挖好的防火渠，过了防火渠之后就安全了，明白吗？把衣服打湿，捂在口鼻上，忍住，多带些水，必要的时候把水浇到身上降温，一定不要顺着风跑，一定不要往山上走，明白吗？收到，请回答。 不要往山上走，要往山下跑。我是蔓延的，比人快。躲避不及时，要找没有可燃物的平地卧比 <coughs>。不要选择低洼坑洞，因为会积累尘烟。我知道，我都知道。我这两年看了很多关于森林消防的书。李队长，你现在在哪？我现在还在往山里面走。我们要寻找几个失联的老乡 <coughs>。你答应我。 一定要平安回来！我答应你，我会在安全的地方等你。你保证？我保证。<laughs> 我们得走了。一定注意安全，保持联系。指导员，你先带这两位同志回去，然后去接女朋友。啊，去哪人是啊。嗯、你带他们出去。 我进去找失联人员，你别啰嗦了，老赵。现在的火势，路上的路只有你认识，只有你能把他们带出去。你听话，老赵。能活着一个是一个。好、啊，你答应我，一定要平平安安的回来，一个都不能少。平平安安的。 快走吧，走，快，呃、快走！呃